哎，我说大江啊，你看这活让你干的，磨磨唧唧的，跟个娘们似的。哎，我说我是不是还得专门找个人跟在你屁股后面，给你收拾残局啊？哎，大江，那你身上不是练过功夫的吗？这点活按说不应该吧？哎，你把你那功夫拿出来，给大家伙都瞧瞧啊，是不是？你们挤兑我是不是？我今天就给你们较劲了，给我添麻。来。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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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舅，差不多行了，哥们儿，给你开玩笑呢。哎，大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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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
你们起开，我来。大江，哎，大江，咱就忍点儿，大江，忍点儿啊，大江。